这叫什么黎巴嫩是吧？那个叫什么那个传呼机啊，那个爆炸是吧？是这样的啊，这个事情啊，搁简中互联网啊，现在传成阴谋论了啊。为什么说传成阴谋论呢？就黎巴嫩那个东西啊，叫寻呼机，年龄小的都不知道那是什么玩意儿。那个寻呼机啊，比那个小灵通还落后啊。那个东西相当于什么呢？就是说类似于一种就小灵通20年之前的一种产物，属于一种单向沟通的一个东西啊，就传呼机啊，单向沟通一个东西。就正常人来讲，就不可能有人用的。在这个时代啊，2024年了，就正常人来讲都不可能会有人去用这个玩意儿的，那都淘汰几十年了。你的家里人，比如说你的父辈都不一定能见过这玩意儿啊。然后呢，好家伙，然后呢，网上又开始阴谋论了啊，说要小心苹果手机了啊，要小心特斯拉了啊，别啊谁操纵啊苹果手机特斯拉怎么样了。哥们儿，那个黎巴嫩那个这个传呼机，它之所以崩掉，因为里面有炸药，它不是因为锂电池啊，能明白吗？这因为这玩意儿它是被这个以色列这个叫摩萨德啊，给中途给劫了之后呢，在里面做了改装啊，把那个这个叫微型炸药放进去了。大概啊，我看网上的信息是3克，可能2克，可能3克。所以说它爆炸并不是因为锂电池啊，这网上怎么还传阴谋论呢？说是因为锂电池，这简直是令人匪夷所思啊！太令人匪夷所思。怎么你没见过锂电池爆炸吗？锂电池爆炸它能有多大威力啊？对不对？你看过那个黎巴嫩爆炸那个视频吗？那好家伙，那可能是锂电池吗？那不可能啊，对不对？那好家伙，而且这个以色列这个摩萨德是真厉害，为什么呢？这真的是属于叫精确打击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叫寻呼机这玩意儿啊，是黎巴嫩啊，就是怎么讲呢？就是定制的啊。为什么黎巴嫩就是那边呢？就怎么讲呢？我想一下怎么表达啊。黎巴嫩那边呢，就是团团伙伙啊，就是往那个以色列扔煤气罐那些团团伙伙，他不敢用手机。他为什么不敢用手机呢？他用手机啊，他怕被定位，因为以前被定位过，被定位了就要被外科手术了。就他不敢用手机，他咋整呢？那你不可能不通信呢，所以他就用这个叫什么叫传呼机啊，这个会更加安全一点啊。但是没想到传呼机被摩萨德做手脚了，做手脚之后搁里面放微型炸药，放了微型炸药之后呢，摩萨德呢，这个就是发了一条信息，同时发现这几千个这个叫传呼机啊，发了信息之后，那么如果说你查看了，或者说你不查看，过多少秒它会自动的崩掉啊。而且啊，根据现场视频显示啊，它这个炸掉啊，它不是说就是所有方向都炸，不是的，因为这个摩萨德包括以色列也害怕伤及无辜，它是定向的。你这真厉害！你们看过现场视频，你们应该能看到，就它炸是往这个传呼机就佩戴的这个人身体方向炸的，能明白这个意思吗？就是它炸是单向的，不是说扩散的，不是。所以说这一次啊，就是说这个黎巴嫩那边很多人眼睛受伤了啊，包括肚子这儿受伤了，他就是要么是这个人就是收到这个信息之后没有查看，放在腰间，要么是正在查看，崩掉了啊。所以说这个，哎呀，说啊，这个搁这个中东啊，你惹谁都别惹这个以色列摩萨德，就真厉害，这是真厉害，这手法是真厉害，这手法，哎呀，这真是精确打击了啊！而且啊，这个更厉害的还在后面呢。那更厉害的是什么呢？这不是这个传呼机这个出事之后嘛，啊，以为这个事儿就结束了，谁知道啊，这个以色列摩萨德啊，把那个对讲机也做手脚了。网上都有视频，一群人搁那嗷嗷叫啊，这出事之后，一群人搁那嗷嗷叫嘛，开始用对讲机开始摇人什么的，对讲机也崩掉了。可以说吧，就这么讲吧，就是说，对于这些黎巴嫩的这些团团伙伙啊，就摩萨德就是说不想搞你，想搞你啊，有1万种手段，真的是有1万种手段，一点都不夸张的啊。所以说这个以色列摩萨德啊，这是真厉害。你可以看看历史上是吧，去非洲去救人啊，在中东是吧，把朗那边啊精确指导，那真是精确指导。包括在黎巴嫩这边，你真是厉害，你不服不行，真是不服不行。好，这个就是这个黎巴嫩这个事儿啊，就不多说了，这个事儿就不多说了啊。好，读一下 SC 啊，读一下 SC。张小强，这个张总说，户子，上次5个人围攻你受苦了，我支持你，要感谢张小强张总啊，感谢啊。是这样的啊，其实我个人来讲啊，我这个玩互联网啊，包括我这个做自媒体做这么久啊，我一般来讲我是不愿意这个和其他的这个
主播吧，或者说比我这个粉丝多的人进行这个所谓的互动的。为什么呢？第一方面呢，我自己确实这个不太需要，因为我确实有内容有实力啊，我知道肯定有主播粉丝比我多，这个粉丝量比我大是吧？但是我也没有这个需要。第二点呢，那既然说人家来连我了是吧？那我不接也不好，人家都主动来讲了，是不是？那么多人来直播间刷屏让连，还发 SC 讲了，那你既然说人家也张口说了是吧？那你说你不回应也不好，所以说我就这个也就去了，就这么个事儿嘛，大家也都看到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还是那句话，我这个人呢，喜欢这个一个人，这个一个人这个在互联网这个天地里面行走啊。当然，我这个一个人不是说我没有团队没有其他人啊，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说我这个账号，我这个人我喜欢一个人做，大概是这个意思。好，再读个 SC 啊，在这蓝星的角，蓝星总说这事得喝发酵苹果汁啊，吃猪脚饭庆祝一下。哎呀，这摩萨德以色列啊，这个说实话，哎呀，这个是真厉害，这是真厉害，这真的是让人这个怎么讲呢？这个手段真是厉害。